春天又到了吃榆钱的时候了，今儿咱略点榆钱，整个榆钱窝窝头吃。洗榆钱的时候，先拿盐洗上一遍。拿盐水洗上2遍，再拿面粉水洗上1遍，这么着洗出来的榆钱可干净了。洗完了的榆钱蘸一下水，榆钱里边加上点小苏打，来上点盐，拌匀了。拌匀了以后，加上点面粉。再倒上1碗棒子面，先把这棒子面和白面拌匀了。拌匀了以后，适当再加上点水，和成一个面团，铺上屉布，揪一块面，团成团，中间扣个窝。慢慢的一提，上锅蒸去。开水上锅蒸上15分钟。到点了，出锅。看看这榆钱窝头怎么样？加上一个咱焖的小咸菜。这榆钱窝头配咸菜真香。又到了吃榆钱的时候了，赶紧蒸起来吧。